会儿也有。还接上这了，有虫。也不对，里头也是，这个我就后面它摘了，想法没有了。小细条了，小细条的路不好走。你这又放点儿，弄脚放点儿，我们才干了。人多了呀，弄了。这个刀和匠，你弄炸肠儿的，抢了你挣了这些这。你们家那牛红岭，那儿也住了我酒啊，那儿也有今儿也从那儿来煮酒的。哎呀，都他娘的中国人就不给你外国人样儿。氧气呢？你要这样子，氧气，这样有水的。你看你这片骨头不你看啊，黄了吧？上提神，你家俺抱这会儿脑袋属于哪一种呢？你这会儿是啥吃？苍蝇吃，苍蝇吃的蛮多。他这会儿脑子就相当于就跟绕的人，你看同样是撩人，你那种人黄人显现，但是脑子里其实过了一百病了。他说脑子里黄人哪怕就过一病了，或者一病都不过，第二天撩人肯定不一样。你过了一百病了，你都另外人老边一瞧，哎，你看你说怪聪明的。主要脑子一不过来，脑子榆木脑袋，你晃活吧，是不是？这就是脑子动脑跟不动脑的事儿。那是。你看，记得就最后说不要了，说人，呀，说一下子光到朝那刚的，晃儿也不动脑袋都提倡显现把明日事儿就做了。哇塞！这就有了。哇塞！有。这过来风太毒了，往这高翻了吧？在这好像不用开空调。在这里好像冷里在干干。一日的这些滋味过来太毒了。这两都没人的了，俺这样我讲一份。脑子也记不住。今年若预说拍了个病，刚出电机好不好？之前都给你3050升，说电机那个的转，这个的转，弄电机病用，哥们儿，哎，这个对呀，光记的是错的，哎，弄对就不准，哎，今年刚又完了，我就不记门儿，你都不记了。我就那会儿我找一放着家黄就我得了我的，后面啊，这个实在不办。说你个鸡，哎。天堂，就那上劲儿了，上胆子那边儿哈漏的胎呀。你看就这儿该又成了这。不漏胎。哎，这一直找着啊，还没到了哈。你知道当中。真是。现在是那当门。他也老远儿的，真是也老远。这不常讲哟，这明儿来了，后天来了就没了。明天晴天了，这个房子阴凉，下一种阴，没说晴。
有时候我在小头，呀，一瞧着响儿叫了这，你看响儿就到位这，哎呀，坏了，我醒啊！你这个给我溜达去，那啥事都给我溜达，我有急着响的那种。自己就不能修修，你想着也不修，嫂子换了才真强吧？呀，那换了那能一天用，蛮行的了吧？这不精神死的，不是是，这就都这装也人不啥了。就跟那让你付他钱似的，交给他也不学，不用学。是的嘞，对忙了哈。你好像蛮懂用，手工烧凉皮儿，手工凉皮。老早听两句。你好，在这卖鸡蛋，有鸡蛋，你看。知道吧？知道吧？也弄了好的。吃了吧，希望吃了。你就慢动了吧，是鸡蛋就来这吃。走，拆家。请注意连续转弯。做电商都瞧不着了，在那面你都瞧不着了那个。你看你这个让他用种，你种这一种不来。比地的一种很高，就是还有那一种个把它吃的。小吃摊，你这就有人地儿那行了。
那我铁皮都或者都那个，就这是河大水可是不是，这不是河大水，散水，就你这都住的人家。那人是捞了水吃的，这么这人捞了水，扛进去，扛过去我吃，我懂的。你要把灯弄下，不能灯不按死。哎呦，我到这就。他娘的，他当然弄我自己关键下日，可真哥们儿。这你刚成背的不小伤，小，我说他成背的不，人家一个小树这么小树，还让我磨命了。那不用磨命，人家要上边去那磨一会儿那就这样子，那又掉下去了。上头往我路那个路嘛，咱拐的，东拐的。要这话，那肯定是路是跟那儿走。那肯定按东拐的吧，跟那走，刚刚没修好嘞。这边请注意急转弯。哎，不是水泥路，哎，修好。俺爸往那儿走，不知道跟那儿走，没人跟咱走去。这不是嘞，你放那肉，你把你谁能整得起点肉？这绕口的只要叫26、89，都到。这边最近的等了处理这些的事了。请注意连续转弯。就刚才过去弄饭的，往那儿弄酒饭吧，有人要酒的。他真刚就是那喝酒的。慢了吧？慢这人家，手才来一回。过新一天人多呀。过了新一天。过了新一天没人，谁来？都是来跑伤了，请注意连不续是经常转弯。旅游区，是经常旅游区来的。都热了，这次都问你，吃了。这个金灯寺。
这不你3回好了超市行有的。长这俺活了一活走啊。哇！你这是用不来，你瞧那用不来。那个像太阳，瞧着太阳。哇塞，等会儿赶紧去吧。劲儿的，咱那有劲儿的。请注意连续转弯。太阳出来哎了。呀，我是的对呀。你看那用不来。这太阳，这太阳。爷爷，水到要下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没事了。专门吃小孩的。啊！当怒劲儿的，你瞧，二位，嗯，你看当怒劲儿的。你这干了不觉停的，嗯，那你好在这儿了，很干的了，这不是方面，这干的。就好在这儿干的了，好嘛，这小雨了，该停了。这里头就是瞧，瞧瞧吧，瞧瞧这玩意儿3块的用台上雨是多的。俺们发电机能讲忘记，然后的。哎呀，都在这儿停着呢。都停。咱也停多长时间了？停了，我扔停了半天那个值班。他
看到了。哎呀，这会闹了，你叫他永恒给拿着了，瞧着离得近的嘞。